嗨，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回到鹦鹉小木屋，我是 Jack。今天是宠物鸟图鉴的第6集。我们今天要介绍的鹦鹉拥有极高的宠物性，在宠物鸟当中，大家可能都有看过，但是饲养的人口呢却没有那么多。它拥有金黄色的头羽，还有相当迷人纯白色的肚子。今天要介绍的鹦鹉叫做金头凯克。在影片开始之前，不要忘记按下订阅哦。宠物鸟图鉴是一系列介绍给新手鸟爸妈的一个介绍影片。如果你想要听任何鹦鹉的介绍的话，也欢迎各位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金头凯克又称为白腹凯克，金头凯克的数量呢，在国内外都比黑头凯克来的少。它的价格相对于黑头凯克呢，也相对比较高。除了它的头部以及它的鸟喙的颜色跟黑头凯克不一样以外，它的外表、个性、行为，还有它与人互动的模式其实都跟黑头凯克十分相似哦。这几年随着国内外的价格调高，所谓金头凯克它的价格也越来越高了。它的价格几乎都可以到跟中大型鹦鹉的价格差不多一样高。这个也是很多新手鸟爸妈在考量的一个原因。有些人也因为价格的这个原因而取消入手的这个念头。金头凯克的幼鸟跟黑头凯克的幼鸟其实有点相似。金头凯克幼鸟的头部呢，它一样可能会有黑色的羽毛，只是它头部的黑色羽毛呢，它不会像黑头凯克那么密集而且那么浓厚，那么黝黑那么多。随着年龄慢慢增长，它们头部的羽毛呢就会慢慢换掉，换成金黄色的颜色哦。它腹部的部分也会在2到3岁的时候换成纯白的颜色。它分布区域相对于黑头凯克它其实没有像黑头凯克分布的那么广哦。大家如果在网络上看到一些影片的话，应该都可以知道，它们的个性其实是十分的讨喜，而且很活泼，对事物呢都保持一定的好奇心，而且喜欢跟人玩游戏。他们在走路的上面呢，也喜欢用跳动的方式跟人类做互动，所以它也因为这样非常受到大家的喜爱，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宠物鸟的鸟种。在说话能力的方面，它也是有办法学习几句一些简单的话。你好，你好。主要分布的地区呢，在亚马逊河流域，生活在低海拔的雨林、森林这些地方，例如巴西玻利维亚的北部、厄瓜多的东部以及秘鲁这些地方都是他们的栖息地哦。人工饲养的金头凯克，偶尔呢也会发出一些比较尖锐的鸣叫声，但是他们的鸣叫声不至于太吵杂。如果要把金头凯克细分的话，也可以分成3种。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讲所谓的绿腿的金头凯克，它的数量比较少，价位比较高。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黄腿凯克，而最后价格最高最稀少的呢，就是所谓的黄尾凯克。这些金头凯克，它在适应环境之后，它们身体其实是很强壮的哦，个性也很温柔可爱，像一个小天使一样。有时候也很顽皮。我们前面有讲到他们的个性属于活泼好奇的，所以你如果在饲养金头凯克上面，你不妨也可以提供他们一些啃咬型的玩具之类的，或者是一些新鲜的树枝，而且在笼子内提供他们一个消遣的方法。为什么金头凯克的数量会比黑头凯克来的少呢？因为金头凯克这种鹦鹉它如果不够成熟，其实它繁殖的难度是非常高的哦。有一些金头凯克的公鸟它们在繁殖期对母鸟也具有一定的攻击性。繁殖期呢，大多是在1到6月的时间。它们在繁殖期的时候一天可以交配数次。而在3、4个礼拜之后母鸟就会开始生蛋。在母鸟生蛋之前的1个礼拜左右，有些金头凯克你们可以明显的观察出它们的腹部有明显的凸起，明显的胀大。而一窝的金头凯克它们差不多都会生2到3颗蛋左右。它们的孵化期间差不多是24到26天。金凯它们的幼鸟其实生长速度很慢哦，跟其他鹦鹉相比，我们都可以明显的观察出它们的速度其实是生长的比较慢的哦。在30到40天大之后的金凯，我们才可以开始观察出它长出明显的羽管，而在长到差不多90天之后它们就会开始离巢。它们也跟黑头凯克一样，如果是在一个非常多对鹦鹉的繁殖环境下，其中一对金凯呢进入繁殖的阶段之后，它们的气氛也会互相影响。之后其他对的金凯也会陆续的跟进，它们也会比较想要繁殖。而在繁殖季之外的时间，它们在野外其实都是一小群一小群的活动。可是它们在野外，它们的栖息地呢慢慢的被人类破坏当中，而这也造成它们在野外的群体数量大幅的下降。那这个时候我们也要反思台湾的生态环境，有很多台湾特有的，不管是动物植物，这些生物呢，在人类的环境破坏之下，它们栖息地慢慢的被剥夺，这个也是我们应该要去重视的一个问题哦。像是我们常常在电视上看到的石虎，也是一个生态危机的重要指标。金头凯克在饮食上面，我们可以为它准备一些什么呢？跟其他鹦鹉一样，这些标准的种子蔬菜水果，这些都是金头凯克很喜欢的食物。而在繁殖期，你一样可以提供一些比较像水煮蛋这些蛋食品，或者是滋养丸这些来帮它补充
均衡的营养。最主要的重点就是要定时定量的喂食。在饲养鹦鹉，我们应该喂食它多少的量呢？我们可以大概去抓一下。如果今天假设这只鹦鹉的体重是400克的话，那么它们一天所需要的食物量大约是它们的体重的10%左右。所以每天呢都可以提供这一只400克鹦鹉超过40克的饲料量来做每天营养的摄取补充哦。之前也有讲到健康的营养比例跟鹦鹉的寿命也有关联，那这一点各位也要多多重视。我们每天喂食的量，还有种类、食物的种类、蔬菜水果，这些都是影响鹦鹉身体健康非常重要的事项哦。各位在饲养上面也要多多的去注意这些地方。而这一次呢，我也有去访问一些非常有经验的鸟友，他们在饲养金凯上面拥有非常多年的经验。那这边我会给新手鸟爸妈，或许你想要饲养金凯，我会给你一些建议，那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幼鸟时期的金凯，它的叫声会比较大，会比较吵。无论是它肚子饿的时候，或者是它想要找你玩，在找人的时候它们的鸣叫声都会相对比较大。所以建议各位，如果你想要饲养金凯的话，都是从80天以上的幼鸟来做饲养选择。这个时候它已经接近在学吃的阶段，也接近认人的阶段。所以在这个时期，你如果饲养它，难度相对于会比较低，而你也不会错过在跟人类培养感情的这个黄金时期、黄金阶段哦。因为凯克的幼鸟，它的饲养难度比较高，而你在育雏上面呢也需要技巧。新手如果想要饲养金凯的话，也相对比较有难度。其实金凯这个鸟种呢是宠物性很高的鸟，除了拥有聪明的智商、美丽的外表之外，凯克它很活泼搞笑。大家如果喜欢的话，网络上也有很多跟凯克有关的搞笑影片哦。它们非常黏人，喜欢人，有些人也会形容它们是长了翅膀的小狗一样贴心可爱。那接下来的时间会播放一些鸟友提供授权的金凯影片来供各位做欣赏，那我们就一起看吧。跳跳跳，我们滚滚，耶！聪明呢。卡基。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影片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并且分享，还有订阅我的频道。我是 Jack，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